对呀。家人们，小林首先在这儿给大家说一声啊，不是穿这个白上衣跟这鞋，并不是说作秀的啊，而是这个衣裳都坏了，不能穿了。你看，这只有干活的时候穿，平时不能穿啊。这外边这一层皮儿，自己都掉下来了。这是干活的时候穿，哎，我这鞋啊，鞋底都坏来了。这是好几年衣裳了，来，这里，这里凉了，凉了，干啥不值啥？头一年种一年长得挺多，这狗又长了一年瘦2斤。嗯，切油菜了，再种玉米，也不耽搁，这挺省劲。你看种了又不用管了。那油菜籽的油还是好吃。好吃，到时候大油菜籽了，榨点油，炒菜，那个往上都摘。是呗。嗯。哦，那冬天里你看蟹这块的蟹也是蟹。哦。正好到时候五月份吧，五月里这一收，然后又。带我种庄稼，啥也不带着。嗯嗯，今年种这块，过年得多种点。啊，今年得试试。嗯，是不是准丰收了？你看这，这块的有一亩多。过年得多种两块。今年？哦，今年吧。都浪费了，哎呀，好看，这最新鲜。昨天活大爷，这活早嘞，送给你了，这活早嘞。送给我活大爷。嗯，给你这个活大，连一年也得送完。这结婚这多少年？有30多年了。嗯。这风风雨雨不容易是吧？你这当老大的家，看这会儿的，一会儿那媳妇也熬过去了。现在这媳妇儿过来了，一米双三，四根满堂嘞。这幸福什么衣服给我的活儿送给你，幸福什么往后我跟你说，这一直幸福生活，这芝麻开花随地也高。你送给我，我送给你吧。啊！我看你戴这花好看哦。好看。这一个。你看这衣服呀，这色点扑啦都经过，是吧？嗯。哎呀，看这手，你怎么这么弯呀？对，这个有机制的，这村里。不是，在这等着活跟人家不等活儿，有点不一样。哎呀，这就你去的，嗯，鲜活，这个是鲜活，这鲜活送给你啊。
然后呢整带头网了，带头了，带头了，那我们下活不如我带个活，就是带个活给你啊，你哪买家的呀？我叫脸开，我叫脸。咋的？这俩年纪，这叫活儿递过来，叫不能浪费。你看，好了，油菜了，都不能打个针嘞。这一好这么多，你看，都被金油菜都。哎呀，切笋。哎，都给你嘞。这北兰，这得用北兰，那就送给你带我。在这歇会儿，他的话。你包锅茶嘞？对。那他妈正常成就是好茶。谁？这叫瞅你待会儿心里美。我又给我这上喝，你不行这上喝，你长得挺会。也是中年长得，我怀怀两个新女婿，我已经成家立业了，打工。为了以后到老家，应该生了黑呀，开了黑呀，还回来回老家那个干活儿，不容易，容易，可是不容易。看，在家那么嘴刁，也没干啥活儿，到这么啥活儿你也干了。哎，到这么没在这么没干了，这边儿成个家了，那得干活儿，得成了活儿，知道努力，到会儿来。哦，努力生活哎。干活干都喝，多少分？这是这天这才六才三天半啊，你知道吗？这是给他爹逗的，这他爹娘这媳妇他俺真不能逗，到这一长大了他也提了，一定没养活个大闺女。到在家干，也啥活也干，脏活累活都干。到这帮人家都是有姐姐老子的，姐姐小子的，他不干他不认识。到这边儿，这是家里又是家里老大，俺不干这了。在家他身上他不干。上有老下有小来嘞。那真不在家他身上。天吧，在俺家这边儿，我是最小的。不负担。那是无忧无虑的，那无忧无虑的，对，那也不用不用我干活儿。俺爹、俺哥、俺弟、俺娘都。把活都干了，舍不得要干活。在这你爹娘家里，你不大老母了，我哥你爸也不是很老的，俺俩这好像一下能干的。在体力和力，俺在家搞好，过费。努力奔小康，对，一天比一天过的好。就是。在那边把你捧个手心里，在这边没事的，我也把你捧个手心里啊。我也捧你手心里，捧个手里怕化了，掉地上怕摔坏了。